同学们你们好，今天我们开始讲解第四章无形资产的关键的考点，包括它的典型客观题案例展示。对无形资产来说呢，它有 90% 跟固定资产几乎是一模一样的。那我们的重点要抓它的特色在哪里？来，我们看一下第一个。无形资产在分期付款的购买方式下入账成本的推算，包括各期财务费的推算以及长期应付款的本金推算，这个跟固定资产一模一样，它只是换了个东西而已。也就是说，分期付款买固定资产和分期付款买无形资产没有任何本质差别，是完全一样的。当初在固定资产环节咱都讲过了，所以说这个就不用再展开了啊，你就把固定换成无形俩字就行，其他的话几乎没有区别。OK, 往下来。非货币交换债务重组。非货币交换债务重组，我们前面讲存货讲固定已经把它的内容做了一个铺垫，包括它的公式，包括它的因素构成，包括它的对应的数据训练，这些都讲过了。在这儿呢，债务重组方式、非货币交换方式，它换入无形资产跟换入固定资产几乎没有本质差别，这个呢也就忽略不计了啊，讲过了都。这里面真正它的特色是地皮，也就是土地使用权的会计核算，它是无形资产的一个特色。对地皮来说呢，有这么几点。如果说呢，我们企业拿了块地皮盖办公楼、盖厂房，这个就自个儿用的这个地皮应该单做无形资产土地使用权，单做无形资产土地使用权，单独摊销，单独测试它的期限和残值。地上建筑呢，厂房、办公楼叫什么？固定资产，单做固定资产，单做它的摊销折旧方法和残值。总之呢，要分开算，这是第一个。地皮单列无形资产土地使用权，地上建筑单列固定资产。有一个小问题，如果说呢，我们买块地皮，对吧？盖办公楼，办公楼整整盖了三年，办公楼整整盖了三年，在办公楼的三年的建设期内，那你占的这块地皮的摊销是摊到管理费啊，还是摊到办公楼的工程成本？注意啊，这种情况下应该借在建工程贷累计摊销，等到办公楼建成之后，这块地皮再正常摊销，一般走管理费嘛。 OK, 再看第二个。如果说呢，我们拿了块地皮上面的这个房屋，买的时候呢，这个地皮地上没有做明确的分拆，或者说呢，地皮和地上没有办法明确分拆，那怎么办？没有办法明确分拆的话，通通将其归入什么东西？固定资产。第三个，房产开发商，房产开发商他拿的那个地皮，注意啊，用来盖商品房的这个，这个和地上建筑物统一归入开发产品坑。请注意，开发产品可是它的存货库存商品系列。这种情况下是不分的，也就是说呢，你千万别把房地产开发商拿了地皮盖商品房的这个地皮叫无形资产，那个不能叫无形资产。它和它的地上建筑统一归的一块叫存货库存商品系列。应该科目叫开发产品，这个是不分的，记着啊。撒了吧。第四，改变土地使用权的用途，用于出租增值目的啊，这个叫投资性房地产，这个有点出格了，我们后面会讲。在这儿呢，我们这儿讲的是地皮的一般情况，在这儿这是一二三四，得知道啊。 OK, 第四个，无形资产研发的处理原则。这个呢，我先给大家做一个研发的科目的设置和它的关联关系，看题板。
对无形资产的研究和开发，它使用的科目表述叫研发支出账。研发支出账的借方归集的是两个，一个是研究费，一个是开发费，都在借方归集。归集完之后呢，它有一个归属的方向问题。研究费采取的方式是当期发生，当期核销，通通归入当期的管理费。天哪，我再重复一遍，研究费在发生当期通通核销到当期的管理费。那开发费呢，这个得分情况。开发费呢，它本身呢是一个市场开发的这个开支，基本上呢这个无形资产已经成型了。那在这儿呢，当它同时满足五个资本化条件，我待会儿跟你说哪五个资本化条件。当它同时满足五个资本化条件的话呢，就应该计入无形资产成本。当然计无形资产成本，你得等着无形资产完工了，对吧？在这儿你看，符合资本化条件的计到无形资产成本。那要是不符合的呢？不符合资本化的，它和研究费做法一样，都是核销到当期的管理费。 OK， 这是它的一些归属方向。但是有可能你的开发费的确是够资本化条件，的确够，听着啊，的确够，但是呢这个无形资产到期末时还没有达到预定可使用。在这种情况下，它会出现一个截止到期末为止累计发生的允许资本化的开发支出合计。这个呢，说通俗一些，我们应该管这个叫没有成型的无形资产，它会趴到研发支出的借方余额。这东西在报表里面起什么名呢？表里面给它起了个名字叫开发支出，就这个。这个没有成型的无形资产有一个特殊要求，因为它的价值太脆弱，怎么办呢？定期检测是否减值。符合定期检测是否减值的总共哥三个，这是其中一个。还有谁啊？没有期限的无形资产。还有谁？商誉。这三个要特殊注意啊。行了，就这些了。那在这儿的话呢，我们把研究开发的处理原则我再给你梳理一下。原则是怎样子呢？听着。研究会怎么着？研究费入当期管理费，我给你写上。你看，研究费它不管是发生多少，也不管金额大小，在这儿呢，只要有多少研究费，通通核销到当期的管理费。这个开发费的话呢，要分一个符合资本化和不符合资本化两种情况。如果开发费不够资本化条件，它视同研究费一样，都是核销到当期的管理费。那么够资本化条件怎么办呢？那两个情况，一个是无形资产完工了转无形资产，没完工的话呢，会形成研发支出的借方余额。刚才你也看了，研发支出借方余额表达的就是截止期末为止累计发生的允许资本化的开发支出合计。对对对，就这个，它的报表的名字叫开发支出项，这个得定期检测是否减值。 OK， 这个还没完，这研发费这一块呢，有一个更加关键的节点，叫跟税务局的那个所得税联系。按照税法的规定呢，研发支出要追扣 75%， 追扣 75% 的话呢，对研究费追扣 75% 肯定是永久性差异。这个开发费要是不够资本化条件的追扣 75% 也是永久性差异。那要是追扣呢？追扣的话呢，作为资本化的这个，就是符合资本化条件的这个追扣，它会形成一个什么结果？叫资产账面小计税，它定为可抵扣差异，但它不做 DN 资产认定。你看这个问题我们后面会详细展开，在这儿就先不说了啊。走，第五个，开发支出符合资本化的条件同时满足五个，我给你念一下。完成该无形资产使其能够使用出售，在技术上可行。第二个，完成该无形资产并使用出售有意图。第三个，无形资产创造经济利益的方式包括能够证明运用它生产的产品存在市场，或者本身自己个儿有市场，证明它是有用的。第四个，
有足够的技术资源的支持，有支持。第五个，可靠计量相关的支出。当这五条同时具备，应当符合资本化条件及相关的支出对应的无形资产或研发支出的借放余额。来来来，再看无形资产的寿命期。这个无形资产的寿命呢，这个选择的是三期较短，法定期、有效使用期、合同期三者最短，我们后面有提啊，到时候再说。如果续住成本小的，并到整个摊销期，成本大的则是单列，这个说的是商标权的续住。对商标权续住来说呢，如果它这个延续的这个成本很小，那在这种情况下，你延续期并在一块来摊。如果延续的成本非常大的话，那么延续期和延续成本当做另外一个单独的无形资产来摊。这个呢，我们前面练过这个事儿。没有期限的无形资产不摊销，税法说了是大于等于十年摊，而且要定期检测是否减值。这个是后面所得税的一个非常大的选材。没有期限，你想想，会计上是不摊的，它很可能会造成虚增。因此呢，在税法采取的原则是大于等于十年摊，而且会计上的话呢是定期检测是否减值。这点呢，我们后面会说。第七个，无形资产减值跟摊销的关系等同于固定资产，这个就不再练了。它跟固定资产唯一的区别就是它的起点和终点不一样。固定资产是在取得的次月折减少当月正常折，而无形资产是在取得的当月摊减少当月不摊。也就是说，无形资产摊销起点要比固定资产提前了一个月。除此之外，他们俩的摊销计算方法，包括提减值，包括减值后的摊销，包括减值不让恢复，这些词儿一模一样，就不用在这儿费时间再去练了啊。出售时的损益计算这一块呢，得看它的原则。出售的话呢，它一般的话呢属于正常卖，正常卖的话呢，记得科目叫资产处置损益，资产处置损益，这个呢关键是算额度，算额度。那要是报废呢？报废走营业支出，出租呢？出租走其他业务。这个呢，第八和第九有点重了，自己看的话呢，主要是它转让的不同的方式对应的科目是不一样的。转让所有权就是卖呗，这个走资产处置损益，这个资产处置损益跟固定资产的正常处置损益是一样的，归到利润表的资产处置收益项，放在利润表的营业利润范畴。而转让使用权其实就是出租。报废呢，走营业支出嘛，这不用说的。来，开始练，先看第一个。下列各项应当计入发生当期损益的有谁？无法区分的研究开发走当期损益。这个当期损益记什么科目啊？研究费、开发费，如果无法区分，则视同研究费，通通归入当期的管理费用。无形资产的开发费，这个说的不是非常严谨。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开发费得分情况，有资本化的，也有不让资本化的。如果开发费不让资本化，不让资本化，那跟研究费一样，走当期管理费。让资本化呢，两条道，要么走无形资产，要么就挂到研发支出借放余额，表示期末为止累计发生允许资本化的开发支出合计。哎，没成型吗？这个得不一定啊，走当期损益。后续支出是什么意思？这个我们刚才居然没有说，因为它太简单了，提一句。固定资产的后续支出分为什么修理呀、改良啊，修理分大修理、中小修理，对吧？我们当时固定资产修理怎么说的？说中小修走当期费，大修的话呢，符合资本化条件视同改良，改良通常资本化，如果失败的话则是费用化。当时叨叨的挺多，但是对无形资产的后续支出就一句话，当期损益，这个一般走管理费。那这个是走当期损益的。为了宣传商标发生的广告费，所有的宣传费，这个呢不能说呢我为了此商标打名气而支出的这种广告费，应该记商标权的成本，那是你的理解。为了简化这种商标的广告费，你说它跟商标权的入账有没有关系？有。
但是你注意啊，这个为了核算的简便，直接走当期的销售费用。ACD 呗。OK。第二个。下列无形资产谁说正确了？第一个，研发支出期末余额列示于报表的开发支出项。没错。表示没完工的无形资产累计发生的允许资本号的开发支出至少每年末检测是否减值。欧了。无形资产的处置损益记到营业外支出吗？ No. 无形资产的处置损益的科目归属是放到资产处置损益科目。当它赔了就借记资产处置损益。赚了的话就是代记资产处置损益。OK, 跟营业外收入、营业外支出没关系的。啥时候走营业外收入、营业外支出啊？哎呀，走营业外收入的可能性不大了。就报废的话走营业外支出这个倒有可能。再来，无形资产的摊销期通常选择法定合同的较短期，它这差一个。差个什么呢？差个有效使用期。三期较短，不是两期较短。如果无形资产的摊销期不确定，则不用摊销，没错，但是每个年末需要检测是否减值，也对着呢。如果未发生减值，与税法口径相比，应界定为应纳税暂时性差异。这句话对不对？对着呢。为什么？我给你比划个例子，你自己体会一下。来看这个。比方说在2020年初呢，咱买了一个专利，或者叫专有技术也行，花了300。假定它根本就没有期限。没有期限，会计上的操作方式是根本就不摊，在那放着。但是呢，为了防止出现虚增，要定期检测是否减值，就至少每年末去测一测有没有减值吧。人家税务上是这样的，说你大于等于十年摊，我们这儿为了省事，咱假定十年期摊销。十年期摊，一年摊30，对吧？来看看账面计税。起点的账面是300，计税是300，差异是0，没毛病吧？到第一年底，没提减值啊，没有减值，还是300。没摊吧，税务局呢减30，变成270了吧。资产账面高于计税，应纳税差异30。新增应纳税差异30。新增应纳税差异30，这个分录怎么写？代递延所得税负债借记所得税费用30的 25%， 搞定。然后在21年底，注意出现了减值，可收回价110。从会计上说的话呢，这不减值了吗？提减值提190吗？解资产减值损失带无形资产减值准备190，对吧？提完减值之后账面是110了吧，计税呢240啊，接着卡30嘛，往下捋，你看他那个可抵扣可就是130了。这事就麻烦了，你看刚开始这是应，这变成可，你告诉我这怎么办？你像这个的话呢，就得这样来，叫转回应纳税差异30，新增可抵扣130，这样做。会了吧？来读一下这个题。如果摊销期不确定就不用摊了，但每年末需要测试减值，不是提减值，是测试。没有发生减值的话，与税法口径相比定义为应纳税差异。没有减值一定是会计的账高于计税，形成应纳税。没错。那这个是对着的。那到底谁是对的？ A 是对的。D 是对的，没错。再看第三个，关于无形资产表述谁说对了？转让所有权的收益属于利得，影响营业利润，对不对？对着呢。因为转让所有权的收益，它的科目是代记资产处置损益。代记资产处置损益，它在报表里面叫什么？叫资产处置收益项，而且是放在了营业利润范畴。我说的是正常卖啊。20年初买了个商标，入账成本300，法定期10年，到期续住花30万，延期5年，在这儿请问20年摊多少？他说摊22，这不对啊，应该摊多少？摊这个。300除以10，摊30就对了。他这个22怎么来的呢？他是把它放在一起了。他把它放在一起了，这不行。放在一起了，不可以的。
你像这种情况下，他花钱挺多的，他不延了五年吗？这个当做另外一个无形资产单摊。单摊的话怎么摊呢？就是三十除以五呗，人家摊六一年。听懂了吧？这样来，不能把它绑一块啊，要分开的。如果说是花三块钱呢，花三块钱的话呢，就拿三百除以十加五就可以。再来，年底的研发支出借款余额代表着没有完工的无形资产累计发生的资本化的开发支出，价值不稳定，每年末检测是否减值，没毛病，这个对着呢。作为非房企，土地使用权和地上建筑应分别列无形和固定，并分别确定摊销折旧政策，对着呢。房地产企业用于商品房开发的地皮属于存货，不得摊销，没错。这么说的话呢，就必是错的。A、C、D、E 都是对的。OK。再看第四个，哇，这个有点费劲，这是我咬牙切齿出的题。咬牙切齿出的。我们需要咬牙切齿的一块来做一下。20年自行研发一个专利，研发中的材料费花了400，人工费花了150，总共是550。550里面有410符合资本化的，那就说呢有150费用化。20年10月1号研发成功，注册登记费10万，你先告诉我会计上入多少钱呢？会计上入410，待会儿再说税务上的观点啊，往下走。摊销期5年，没有残值，直线法。那税法的话呢，跟会计的摊销标准是一样的，但税法的口径是加列 75%，待会儿再说它的 75%。 然后是这样的，那个21年底的无形资产出现了减值，可收回价120。这样子啊，我把它画一下。你看啊，2020年10月1号，来咱再对一下，就这个。那这个它成了是吧，它是410的入账原价。410几年？五年。那你20年摊几个月？摊三月。除以400。这个摊 20.5。那你21年是整年的对吧，整年410除以5摊82。这个点的摊余价多少？410减 20.5 减 82 剩 307.5。可收回呢？他给的那个可收回我找一下，在这儿呢。120。可收回120。体减值多少？ 307.5 减去120 187.5。 体减值 187.5。 看第一个，21年底体减值 187.5， 这是对的。然后呢，你看他第二问，他说21年底的可抵扣差异是 412.5， 然后20年的话呢，那个会计税务差异是 127.5， 这个就有点费劲了，我们先解决这个吧。这个呢，我需要腾一个大的地儿，来看一下。来看题板。首先2020年的10月1号是他的无形资产成型那天，会计上入的是410。税务上入多少呢？税务上入啊，入这个。你先说他那个资本化是不是 400？ 没错。他得加列 75% 乘以 1.75。他得按700来入。然后呢，那个注册费律师费那个呢，一般不在追扣系列。但是我查过税法，他其实有一部分是可以追扣的。就是前提是得是研发费的 10% 部分。但这个咱考的是会计，也不是税法。一般呢，注册费律师费不在加计扣除系列之内。那这样的话呢，是710。刚开始出现300的可抵扣差异。但这个可抵扣差异的话呢，它准则说了，说它定为可抵扣没有问题，但它不做递延所得税资产认定。注意啊。那这样的话呢，它第一年会计上摊 20.5， 刚才算过了。税务上摊多少？拿710，我给你算一下。除以5再除以4。摊 35.5 税务上。他们俩的口径差15。来。
这边剩的账面是 389.5， 这边剩的计税是 674.5， 课抵扣剩 285， 再往下走。到了这儿的话呢，它一体检就变成120了。然后这个的话呢是多少？是这个 674.5 减去它一年的摊销，710除以5，摊的是142。我看142和674.5去怼它一下，差多少？ 532.5， 双方口径差的是 412.5。 没错，这是年底的课抵扣差异。OK， 在这儿呢，这个答案就对的。这个专利在20年出现的快税口径差是 127.5 嘛，我们直接给你捋一下。首先它那个研究费是150，追扣 75% 是多少？算一下， 112.5。 然后你刚才的那个快税口径摊销差多少？差15。112.5 再加上15，双方口径差 127.5， 没错。23年的1月份出售此专利的损益是12万吗？哦，这个还没算到。它是在21年是这样的，22年是多少？22年的话这还没摊呢，咱一块摊一下。22年的话呢应该摊多少？这个应该是摊用120除以几。哇，这个挺热闹。120。他还剩3年零9个月，因为他总共是5年期，过了1年零3个月，还有3年零9个月。3×12+9，这是他的剩下的月数。45呗。45的话呢，你看啊，他是120的最新账面价除以45×12。这个结果等于32。32的话呢 ,120 减去 32, 此时的账面是88。他卖多少钱？卖100。嘿，正好赚12。没错，这几个都对啊。哇，这相当于一个小型计算题。这个题是本人设计的，忙活了有半个小时，所以说呢这些题质量都比较高，认真做一做，主要是串基础知识点用的。考试会出这么变态的吗？注会的考题的话呢是它难度的一半，但是一定要注意，注会的考试的话呢它是漫天遍野的考，你在练的话呢必须得练得足够的扎实，知识面一定要铺开。 OK， 我就不再解释了，已经解释完了， ABCD 都是对的。再看第五个，关于无形资产的处理，谁说对了？用于建造厂房的地皮的账面应当计入所建厂房的成本。 No， 单做无形资产。单做无形资产是这样的，在厂房的建设期内，地皮的摊销是应该走工程成本的。使用寿命不确定的无形资产应该每年测试还是体检着？是测试，不是提。他说提是不对的。服务于产品生产的专利的账面应该摊销计制造费。服务于产品的专利的账面摊销走制造费，对不对？对着呢。这个专利的摊销费呢，一般的话呢走管理费的居多，出租的走其他业务成本。但是只为特定产品服务的，尤其像专利这个，它应该借记制造费用，代记累计摊销。内部开发研发的这个研究阶段的支出不应做无形资产，没错。那后两个是对的。第六个，甲公司20年初买了个专利，入账300，法定期5年，有效期4年。这样的话呢应该选择孰短，算4年。别着急，这儿还有事儿。说20年初跟甲公司签订协议，约定3年后交易此专利，交易价60。你看没，这儿还有一个合同期，选择它呗。它最短吗？那你的3年之后的交易价60算什么？这叫参值。要这样的话呢，我给你捋一下。300的原价，对吧？残值呢 ?60, 几年 ?3 年，这样摊。我给你算一下 ,300-60,240×3,80 呗。然后呢，在20年底的预计处置价 150, 费用 15, 它的公允处置金额是 135, 流量折现是 110, 赎它。孰高 ?135。
这个是它的可收回价。那你告诉我20年底的那个摊余价多少，算一下。20年底的摊余价300减80是220和130我差多少，算吧。220和135差了个85。提减值85。且资产减值损失带无形资产减值准备85。往下来。没了这个题。这个题的话呢数就完了啊，再绕有往下喽。所得税率 25%， 资产负债表债务法核算所得税摊销口径税务局定的是6年。哎呦，我们还得把账面计税给你算一下。在哪儿算一下呢？在这儿吧。来。来你看这 ,2020 年初账面 300, 计税 300, 差异是0。2020年当年的话呢，会计上甭管怎么折腾，反正最后的账面价会调到135，这刚才算减值嘛。然后税务上的话呢，人家是6年直线。6年直线1年50剩的是250。135和250相比较，资产账面小于计税，可抵扣115，新增可抵扣115，这是20年的处理。来，我们看他问什么。他说这件事发生的结果里面是不是提减值 85, 没毛病。这刚才算过了。会不会形成递延收益 28.75? 那你算一下嘛。你是新增可抵扣115对吧，新增可抵扣115单独走账怎么走，借记递延所得税资产代替所得税费115的 25%， 算一下没错吧， 28.75 这个也对着的。他因为是借记递延所得税资产代替所得税费用，当然是递延所得税收益了。第三个和第四个就费劲了。第三个第四个叫冲减净利 123.75, 减少应交所得税 12.5, 这什么意思呢？我们需要给大家做一个数学题，看题板。来上演。我们在这儿呢，为了能够表现出这个无形资产对当年的会计指标的影响，我们在这儿采取的是一个方程式的方式，你看一下。就说税前利润如果不考虑这个无形资产的话，它应该是 X。要考虑的话呢，这个无形资产对当年的税前利润影响是减165。为什么？它摊了个80。没错吧？你还怎么着？提了个减值85。那么它对税前利润的影响就是冲减165啊。先干掉它。如果要问说这个无形资产对税前利润影响额多少，那就是冲减165，可抵扣差异是新增115，刚才算过了，就这个呗。因为税务上它是摊销的口径是50吧，没错，应税所得是 X 减50，刚才说过了。这件事儿对应交所得税的影响是 X 减50的 25%， 如果把这个分录扒开了，就是 X 乘 25% 减去50乘 25%， 也就是说这件事对应交所得税的影响是冲减了应交所得税 12.5。 对着呢，往下再来，新增可抵扣差异115，那就借记递延资产115的 25% 呗，这已经说过了啊。然后所得税费是他减他等于他，最终结果是他减他等于他，那就是 X 减165的 25%。 净利呢，税前利润减了他等于净利，是 X 减165的 75%。 那么他对净利的影响，那就是165的 75% 的冲减影响，就是他。你看我给你乘一下，165的 75%， 没错， 123.75。这四个都对，没错。这题也是比较咬牙切齿的一个题，是本人呢努着劲出出来的，所以说呢认真做一做。再看第七个，关于无形资产的处理，谁说对了？超过正常性期分期付款融资性质的买无形资产，按照购买价款的限值确定成本吗？对的呢。使用寿命不确定的无形资产在持有期间不需要摊销，没错，但至少要在每年末测试减值，对着呢。外购地皮和地上建筑物的价款难以在两者之间分配做无形资产吗？ No no no， 做固定资产。无形资产只能在其使用期限内采用直线法摊销，这个说的有点太笼统了。
这个期限的话呢倒没什么可聊的，关键是一定是直线法吗？不一定，有很多的话，你比方说像特许经营使用权这个，它这个的话是跟它的产量有关系，那个更适合于什么所谓的工作量法，那就不一定是直线法。甚至有的无形资产它的服务效能是在下降，用加速折旧的类似的方法会更加严谨一些，所以说呢这个直线法说的非常不严谨，不能说都是直线法，只能说默认都是直线法。 AB 是对的。来，我们再来看第八个多项选择。甲公司20年12月1号花了600买了个专利，不知道期限，不贪买的是税务上10年直线没参值，21年的12月31号预计它的可收回价200。22年初已和甲签订协议。嘿，那就说呢隔了一年多，22年初说这个四年之后来买这个专利，交易价20。这题好玩。我先把会计的摊销和税务上的计税这个关系我先给你画个图。这道题呢还出的比较狠。来，我们看一眼。首先看这个啊。2020年的12月1号，来复习一下，是不是拿的这个600的专利啊？没错，账面600，计税100，差异是0，没毛病。然后呢会计上说没期限就不摊，这个年底的账面还是600，但计税不一样，税务局说了10年期摊销，10年期摊销，一年摊60，一个月多少？一个月摊5啊，没错，摊5之后计税变成59。那么资产账面高于计税，应该是应纳税差异新增5，没错。到21年的话呢，说到年底是出现减值了，可收回价200，那么会计上是摊了，提了减值400，没错吧？600减200嘛，400。但税务上的话呢，接着按照节奏走，摊60剩535，这就变成了可抵扣差异335。那你这个当初是应5，现在是可抵扣335，怎么办？先转回应5，再新增可抵扣335，应该是这么一个套路。然后在2022年初有个什么事呢，他改主意了，说有人要买它，四年后买，报价20。注意啊，这个时候叫什么，这叫会计估计变更了。这种情况下用最新的账面200减去20的残值除以4，摊45，会计上这边落45，剩下的是155，这边落的是535减去60是475，可抵扣是320，转回可抵扣15。你看他问什么？第一个说20年底的应纳税差异是不是5，就说这个的，对着呢。来，再看第二问，说21年此专利的递延所得税收益是85吗？我们分析一下，2021年年初是应可纳税差异5，年底是可抵扣差异335，它是先转应再新增可，单独的分了怎么写呢？这样写，且递延所得税负债 1.25， 且递延所得税资产 83.75， 代所得税费85，那对着呢。2022年初改成4年，这写错了，四年改成四年期直线法摊销，残值为20，属于估计变更，用未来税用法对着呢。然后22年的话，此专有技术产生的递延所得税费是 3.75 吗？这说这个的，它是转回可抵扣15， 15 的 25% 是多少？借所得税费代递延资产 3.75， 对着呢，全对啊，全对。OK， 刚才这个 C 的话呢，已知条件它这个3呢应该是4，这个我们临时说了一声。这是4年期吗？4年后交易。OK， 这个题还是挺费劲的。我们在这儿的话呢，实际上呢就是把它和所得税做了一个充分的串联。无形资产就是这些。